秋葵了哈，秋葵开花了，哦，那个果实还可以这么长，这么长哦，这白秋葵啊，这么长的，还可以煮来做菜呢，还吃得下呢，还不会太那个老呢。你看那个花哦，白里透红，那个黄啊，它的底部有红的。你看那个白色透红黄，白里透黄。哦，秋葵，农历7月15快到了，今年那个闰6月。秋天呢，开花结果。秋葵有胶原蛋白，40、50岁了会缺那个胶原蛋白。这个秋葵哦，有人哦那个头部那边像削铅笔那样，不要切掉，营养不会流失。有的说用炖呢，有的用蒸的啦，用蒸的说营养比较不会流失掉，嫩的哦，蒸的熟。如果煮汤的话，那个汤有点浓粘稠，那个就胶原蛋白的胶质啊，有胶质啊，对那个皮肤好哎。有那个皮肤毛病的哦，干的毛病的哦，是缺那个什么胶原蛋白的，或者是缺蛋白质、缺维他命 B 的。